现在有很多脍炙人口的这个好歌传唱至今，这轮我们就来考验一下大家这个歌曲的储备量。那基本是花花的主场了，就。我没有大张伟，别提我，别提我。哎，这个你还真不知道，我曾经跟大张伟合作过这一趴，大张伟给我的答复是，我都不爱记歌词儿。本轮的游戏规则，两队根据题板给出的题目呢轮流抢答，唱出和主题相符的歌曲，如果不符合要接受喷气惩罚，受到喷气比较少的那组就获胜了。这轮我们还是给王牌家族请来了一位非常厉害的外援啊，出现了，欢迎白凯南啊，白老师来了，白老师出现了，谁来？姑娘，你先唱一首歌好不好？不要，不要这样。这一题就是长辈对晚辈唱的歌曲都可以。菲菲唱歌喽！常回家看看，回家看看，哪怕给妈妈刷刷筷子、洗洗碗。这哇！这是哪首诗？菲菲，你唱歌好好听啊！快，真的挺好听的，是吧，大张伟？你聋了吗？这是怎么了？再唱两句吧，快唱两句！就为什么要惩罚我？对不起大家。好，谢谢菲菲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来，你走让是吧？先生你行，等会儿，你先来。再来一个啊，那个你太累了，也该歇歇了，是不是？好，长辈对孩子这么说的吧？来，我来这个啊，是那个亲亲吧，我的宝贝。你拿那架子干嘛？我要越过高山，寻找那已失踪的太阳。就不用唱完。宝贝，对不起，不是不爱你。哇，对，好。我亲爱的小孩，你是否能让我看清楚？行，缓一缓，粉丝太多啊！等会儿。宝贝，我是你的大叔。哎，对，《爸爸去哪儿了》那个。爸爸，你会唱《小星星》吗？我不会。爸比，你会唱《小星星》吗？刚才我唱过了。那歌已经唱过了。是你的大叔，当然我们已经唱过了。不是一句。我们可以把《爸爸去哪儿》那个歌整首唱完是吧？每个不能重复同一首歌啊。你爷爷我小的时候常在这里玩耍。这个好。这个是对的。白凯南老师膨胀了，然后当成爷爷啊。哎，为什么还喷？沈涛还在那说，哎，确实是对的。这歌的原词是我爷爷小的时候。哦，是我爷爷小的时候。不是，你爷爷我小的时候。我爷爷小的时候常在这里玩耍。不是，后来弄得我都分不清哪是真的了啊。小宋有没有答案？帮一帮。我活着是你的魂儿啊，这是吗？啥？我活着啥？死了是你的魂儿啊，你想？赖我，让你上去挨喷了一回。给儿子唱一个儿子的歌。2002年的没有这个歌哈。儿子，我别喷我。我要变成童话里，这跟爸爸有什么关系？你爱的那个天使展开双手，变成翅膀守护你，怎么了？不是，这跟怎么了？这唱给谁的呀？父亲唱给儿子，展开双手，变成翅膀守护你。对，有道理，特别有道理。反正我信了，是守护你，可以。好像我们这边碎嘴子哈，说不过那边的碎嘴子。哎呀，望着天空拍一拍呀，勇敢站起来。就是小孩子摔跤了，去，勇敢站起来。哎，反正愣来。
每一天都要祝你快快乐乐。那这也行？那当然了。祝你平安，哦，祝你平安。祝你平安是唱老师的。那你要这么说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啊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。没有，你这个更像那个。这一轮获胜的是灰化肥车间。哎，来，王牌家族这轮输了要接受一个惩罚。贾玲任意选择一个人，向他发难，向他提问。向他提问？嗯，想问谁啊？想问腾哥。今天既然玛丽来了，就在我们中间做个选择吧。一推三个人都倒了，多米诺。你爱我还是他？玛丽。老板，我们走。我在这儿呢。我就没白来，我就是这个功能性。西谷，西谷，你说你们俩这样，为什么老看节目的人还会说你们俩关系不好啊，不和啊啥的？多好，谁知道？他没配眼镜。这不就演的太过了吗？演的不就为了平复大家的这个猜疑，完了故意整的表现挺好的。跟刚才腾哥选玛丽是一个道理。哎，回得好，回得好。小宋抽一个。王牌家族里脑洞最大的人是腾哥呗。脑洞啊。啊，是是是。每次画画啊什么的，就是很难让人琢磨透。那个还真不是脑洞，那就基本功弱。看看啊，是不是画画的那个环节。来，超稳微云台，夜拍是王牌， vivo 王牌时刻马上进入，你画我猜。欢迎来到你画我猜。这一轮呢，我们进行画画接龙，两队分别参加游戏。参与游戏的五个队员需要在10秒钟的时间里面完成接力作画，除了作画的队员之外，其余的人需要戴上眼罩。第四个人完成之后，由最后一名队员来猜题。那王牌家族先来啊，你们就是接力画同一个词儿。你们这四个人像要被人搜身似的。每人只有10秒钟，计时开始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。你连基础的都没画出来，你好歹来俩这个呀。下一个花花，计时开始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。小灯，计时开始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。哎呀，小灯，你赶紧找个地洞钻进去。可以不添花，但别添乱，行不？这是羊吗？自己画的时候还特自信，画的是什么？你那个花太不菊花了。这是什么呀？开始。10、9、8。3、2、1，好，时间到。你干嘛？小宋，摘下眼罩。这绝对猜不到。判断一下，你的队友们画的是什么？一首歌的名字。啊？不是，你过分了。这首歌唱的时候，他还没出生呢都。我都觉得难为了两代人。这是什么？公主。这是什么？看，这是奥特曼呢。
公主在看奥特曼。我给你一点点提示好吗？因为刚才我知道腾哥画的东西了，你有没有想象过这有可能是一枚胆？很大的一枚胆。什么？这个他真的猜不到。谁是第一个画的来着？我啊，你说说你画的是什么东西？我画的是一个小人，然后画了一条路，他在走。第二个是我把头发画出来了，然后画了几笔这个，本来是想画个那个海胆。海胆？海胆？对对，这地上有很多海胆。啊，那谁能想到地上的那是海胆？没来得及画完。我画的这个是往前，然后这是一个拳头，然后就是揍人的意思。小童，你到底听过这首歌吗？去揍人吗？这首歌是妹妹大胆往前走。你说出来了，你是什么意思呢？哎呦，可以说他反正猜不对。哦，原来腾哥给你一个小时，你画一个胆是什么样子？我真给你画个胆。行啊。这个首先我以为就是一个人啊，那个人是从胆里孵出来的。等一下，他买了个烧饼揣兜里了。哇，还有肠。对，哪来的这种自信呢？哪来的自信？关键是胆长人的右边。不是，我这画的是背后。脸呢？他转过来看胆，是吗？转过来看自己的胆。哎，我的结石。